在中国的历史上，有很多皇朝盛世，自然也就留下了很多的文人武将，他们的事迹各不相同。尤其是在东汉末年，这个时期虽然时间短暂，但是各路诸侯四起。今天咱们不说武将，不说谋士，而是来说一说他们当中谁的背景最大。当然，这些数据大多是根据《三国演义》还有网友的数据，如果大家觉得不准确，也可以在评论中一起讨论。第10名，刘备。刘备又被称为刘皇叔，他原本穷困潦倒，靠编织草鞋为生，30而立之年还默默无闻，就因为他没什么背景。但是后来黄巾风起，刘备因为军事才能崭露头角，这时大家才注意到刘备，然后翻翻家谱，没想到刘备是汉景帝的儿子，中山靖王刘胜之后，排起来还是当时汉献帝的叔叔辈，所以称皇叔。以汉室宗亲的名头，刘备也是笼络了很多人为他效命，毕竟投靠他代表着正义一边，不会变成反贼。不过要说当时天下群雄，刘备这个皇叔的背景真的是不值一提。神驹啊神驹，万里挑一。先生慧眼，能敲出此马不凡，请问先生尊姓大名？尊家不可再用它作为乘骑，则房主啊。尊家只需将此马送给任何一位仇家，待的卢马伤害那位仇家之后，尊家再取回，自用乘骑。先生这是何话呀？损人利己，伤天害理，此等事我是宁死不为的。人言刘玄德仁义，今见果然呐。第9名，公孙瓒。公孙瓒出身贵族，因母地位不高，所以他只当了个郡中小吏，但是因为声音洪亮，机智善辩，得到涿郡太守赏识，后逐步做到中郎将，以强硬的态度对抗北方游牧民族，作战勇猛，威震边疆。公孙瓒好战，而且前期的时候手下有着赵云这位猛将。之后公孙瓒击杀刘虞，并挟持朝廷使者，得到了总督北方4州的授权，成为北方最强大的诸侯之一。在讨伐董卓的时候，他的兵马也是相当的强。冀州袁绍不肯发兵相助，南阳袁术虽然肯发兵，这对堂兄弟可谓是一对笑面虎，两头乌角鲨。我是救陶谦呢，还是不救？你才有多少兵马，竟敢拒破曹操的5万大军？我就借给你精兵3000，稍壮声势。你们2个呀，是英雄相惜，那你就随刘备去吧。第8名，马超。马超据传是汉伏波将军马援的后代，他的父亲马腾也是西凉的一个强大诸侯。马腾死后，马超就继承他爹凉州牧之职，之后马超也归在了刘备之下，跟关羽、张飞等人共评为5虎上将。马超的武力也不必多说，曹操诱杀马腾之后，马超为报复仇，联合韩遂起兵反曹，在潼关连续击败曹营诸多将领，杀得曹操割须弃袍，渭水射得曹操夺船避箭，让曹操2次差点丧命。之后刘备还说马超之勇不减吕布，而之后马超也曾在跟张飞的大战中瞧不起张飞，称吴家吕氏公侯，岂是村野匹夫。这也进一步说明了马超的身份很不一般。曹贼，你也有脸提朝廷2字吗？你欺君罔上，杀我父兄，我实当生擒辱，吃如肉，亲如皮。偷贼，拿命来！放箭。第7名，董卓。而董卓其实背景很是一般，但为什么会列在这里？那是因为他的出现对东汉的政权有着猛烈冲击。正是因为他，东汉才正式开启了群雄逐鹿的时代。《三国演义》里的董卓为人霸道、傲慢、残暴、嗜杀且无道、愚蠢、好色，几乎没有什么正面形象。但是他也有着超强的能力，还有狡猾的性格。在黄巾起义之后，他借着平定羌乱的机会，建立起了一支以凉州人为主体的从属他个人的武装力量。凭借这支生力军，董卓拒绝亡命调遣，自行驻扎在河东郡。之后更是进驻朝廷，要废掉皇帝，这也开启了18路诸侯讨伐董卓。而这些诸侯也没有打败他，更是斩了祖茂、于涉、潘凤等一系列武将。孙坚、曹操也分别被击败，而且险些丧命。这些个家伙真是不是东西！哎呀，一个一个的坐实朝廷俸禄养得肥肥胖胖，除了在心里头骂咱家之外，没有什么别的本事。哼，咱家恨不得砍了他们的脑袋，用他们的肉煮汤喝。咱家是什么人呢？咱家是上天遣下来的丞相，是来中兴大汉王朝的。
何人能吃得了咱家？啊，这些个贼子，咱家打眼一瞅就能瞅出来，抽鼻子一闻就能闻出来。第6名孙坚，而孙坚的背景很是吓人，《三国志·孙破卢讨逆传》中记载他是孙武之后，这个就厉害了。孙武就不用再多介绍了，传说中的兵圣，一卷《孙子兵法》享誉全世界，被誉为兵学圣典。之后《史记·孙膑列传》记载，膑亦孙武之后，世子孙也。孙膑也是个战国的军事家。这下孙坚就有着2个厉害的祖先。他在17岁的时候就崭露头角，独自一人追杀海盗，之后便做了校尉。而在讨伐董卓的时候，孙坚更是当作前锋，是讨伐董卓的中坚力量。连董卓都害怕孙坚的勇猛，想用和亲来招降他。之后更是奠定三国中吴国的基础。袁盟主暗部假释，是想杀了我。不过我既然身为盟主，就必须要秉公办事，为朝廷拿回传国玉玺。这点还请文太兄多多见谅。文太兄别误我，请袁盟主讲清楚，孙坚有没有藏匿传国玉玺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孙坚是不是妄图称帝的国贼？不是，绝对不是。第5名曹操。再说曹操吧，虽然曹操的父亲曹嵩是宦官曹同的养子，但《三国志·魏书》中可是记载曹操是汉相国参之后。这个相国参就是曹参，早年跟随刘邦在沛县起兵反秦，身经百战，屡建战功。刘邦称帝后，对手下论功行赏，曹参功居第2，赐爵平阳侯。后来做了汉惠帝的丞相，是西汉继萧何之后的第2个丞相，在后世留下了萧规曹随的佳话。曹操依靠着这样的背景，也是拉起了一批人马，之后更是三国时期势力最大的一方，手下兵多将广。马腾，我把你当兄弟看，你又是怎么待我的？呸！看看，是你儿子的手机，马上你就会跟他一样身首异处。钟馗招了吗？招了，这是黄奎的供状。黄奎的供状最后还有一个名字，谁呀？公子曹丕。传命许褚，拿曹丕来见我即可，立刻拿他。第4名袁术。而就说袁术，他出身于著名官宦之家如南袁氏，自他的曾祖父起，袁氏4代有5人位居3公，他也是不必多说了，自己更是占据南阳，南阳人口富足，群雄割据时期，他和堂兄2人一南一北，成为各路诸侯之中实力之最强者。董卓专政时期，为了拉拢袁术，还特意任命他为后将军。讨伐董卓时，还把孙坚拉到了自己这里。不过到后来，袁术居然想要称帝，随即走上败亡之路。孙文台何许人也？他是盟军的先锋大将。这些我都知道。我不但知道孙文台的战功，我还知道他从来不把咱们袁盟主放在眼里。汉室气数已尽，即将灭亡，只有愚者才傻乎乎的一味服汉。眼下虽然18路诸侯会盟，但是18路诸侯的真正动机未必是为国除贼，他们只是想在天下破乱的时候为自己寻得一块最大的地盘而已。第3名袁绍。他跟其弟袁术一样，也是袁家子弟，不过他更是厉害。袁绍自己也居3公之上，其家族也因此有4世3公之称。要知道，汉代时3公最尊贵的官位，袁家可谓是煊赫一时。在讨伐董卓之后，更是成为最大的诸侯，拥兵上百万。禀大将军，曹丞相请你喝茶相叙。那曹贼一向诡计多端，主公不必睬他。我倒想要听听，他都死到临头了，有何话？你此次举70万大军伐我，伐得好，却愿意和兄台请和，或者说是乞和、求和。如果你此刻愿意退兵的话，我愿意让出徐州6郡。为了表示我的真心，我此番特意带来了庆和之物。第2名关羽。一提到关羽，大多都会想到忠义2字。他的祖先没什么名气，但他自己变成了最厉害的祖先，在历史上还留下了许多佳话，比如温酒斩华雄、3英战吕布、斩颜良、诛文丑。得知刘备下落后，千里走单骑，所以关羽死后名声不减，甚至每个朝代都会对关羽进行追封。清朝雍正时期尊为武圣，与孔子地位等同。将军，快看呐！杜考到了。
关羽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曹丞相帐下有一对兄弟大将，其兄夏侯惇，其弟夏侯渊。我便是夏侯惇。关羽，是你杀了我外甥齐齐吗？没错。我要杀你抵命！第1名，孔融。孔融在三国时期没有这么出名，但是他的来历比他们9个人都大。他是东汉末年文学家建安7子之一，家学渊源，为孔子的20世孙。一说孔子，大家都会明白了，这里也就不用多说了。上面这几位不但有厉害的祖先，最主要的是还是自己有本事，才能在乱世之中崭露头角。优越的家世和背景只能让你在起跑线上稍微领先别人几步，但人生漫漫，最重要的是你自己争气，不丢祖先的脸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想知道更多的故事，那就点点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